你那个被大鹅拧过屁股的朋友，赶紧艾特他进来学认怂。看完你朋友，我们来看大鹅吧。大鹅斜着眼瞟人，满脸委屈，看着可怜巴巴，谁第一眼都以为他要发脾气啄人，实则性格温顺，不爱闹腾。主人上手轻轻摸他脑袋，先把边上另一只鹅挪到一旁，再把这只鹅小心抱下车，放到地面。想起刚刚鹅可怜巴巴的样子，主人不忍心卖了它，解开捆住翅膀的绳，再松开束缚它爪子的绳子，重获自由的大鹅立马起身迈步。主人伸手轻轻拦了一下，随后直接松手放行。重获新生的鹅瞬间提速狂奔，张开一对大翅膀，一路扑棱着直奔自家窝棚，总算不用被卖了。